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爱上电子。今天咱们看一款电脑版的蒸炖包电路。这个蒸炖包呢，它没有温度传感器，它只是利用继电器来控制加热时长。首先这端是220伏输入，这是低压电源。低压电源可以用开关电源，也可以用公频变压器来降压，再经整流桥整流电容滤波得到一个12伏，再经7805降压得到一个5伏，或者呢可以用阻容降压，是最节省成本的，但是呢整机是带电的。这个 T1 和 T2 组成的是过零检测电路，这个是 MCU， 这个是数码管。这两个3极管 T3 和 T4 是未选信号驱动3极管，用来驱动相应的数码管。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是断选信号输出引脚，通过线流电阻来驱动数码管。这两个数码管是供阳的数码管。3极管 T6 以及外围的电阻 P1、P2 端子组成了水位检测电路。这个3极管 T7 和蜂鸣器组成了蜂鸣器电路。3极管 T5 和继电器组成了加热时长控制开关电路。这个200瓦的 2L 就是它的发热器。很显然蒸炖包的功率是很小的，这就验证了一句小火慢炖。它的复位电路是由 R8 和 C6 组成的，当上电以后15角输出一个高电位，通过 R8 限流，由于电容 C6 要充电，所以16角是一个低电位。随着时间的延长， C6 慢慢电压充满，这时16角为高电位，完成复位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它的工作过程。220伏通过导线把电压送到低压电源，另外呢还通过这儿送到我们的加热管。这端呢是通过保险送到低压电源，然后呢通过这儿送到继电器常开点的一端，继电器常开点的另一端接到发热管的这端。很显然，当继电器线圈得电，常开点闭合，我们这个锅就开始加热。当继电器线圈失电的时候，常开点断开，加热管停止加热。220伏输入到低压电源以后，低压电源输出的12伏给我们的蜂鸣器和继电器线圈供电，输出的5伏给我们的 MCU 13角进行供电。 MCU 的14角是接地，1角是一个 LDO 基准电压输出引脚，通过这个电容滤波，通过电阻限流以后，给我们的未选3极管发射机提供电压。这个电阻21的上端接在整流桥的脉动直流输出端，通过21限流22分压以后送到 T1 的基极。当3极管基极为正半周的时候，极电极向发射极导通，极电极为低电位。当电压过0的时候，3极管截止，极电极为高电位。 T1 的极电极电压加到 T2 基极， T2 极电极的电压送到 MCU 的4角进行过零检测。这个电路主要是用于给可控硅驱动的电路，在这里呢用的是继电器，也可以不用这个过零电路。但是 MCU 内程序需要检测过零信号才能够正常工作，所以这个电路如果损坏的话， MCU 是不能够进行工作的。所以当这个锅出现不加热的故障的时候，我们还是要检测一下过零检测信号是否正常，如果不正常，我们就要检查这部分电路。刚才我们说过了，15角、16角是复位电路，当16角复位信号不正常的时候， MCU 也是不能够正常工作的。12角是未选信号控制引脚，12角输出的高低电位控制 T3、T4 的导通和截止，从而为数码管的供阳极提供驱动电压。同时 MCU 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断选信号引脚输出低电位时，相应的数码管笔花就会被点亮。另外，蒸炖锅有一个防干烧电路，上电以后，当锅内没有水的时候， P1、P2 端子之间没有水，所以呢我们这个位置为低电位。由于它是低电位，3极管就会截止，3极管极电极为高电位，通过这儿送到了 MCU 的2角，2角为高电位。这时 MCU 检测到锅内没有水，就会发出报警，同时停止加热。当锅内的水位达到一定的值， P1、P2 端子被短路，这个位置为高电位，3极管导通，同时2角为低电位。 MCU 检测到锅内水位正常，开始加热。
同时通过我们这个按键 N2 还有这个 N3 来设置锅的加热时长以及功能。当设置好时长时，我们按下启动按键 N1， 这时继电器常开点闭合，也就是 MCU 三角输出一个高电位送到 T5 的机极， T5 导通使继电器线圈得电，常开点闭合，锅开始加热，直到设置倒计时时间为0的时候，三角输出低电位，三极管 T5 截止，锅具停止加热。好，今天咱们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